好 ，OK， 好，好，谢谢贵哥。那今天我要讲的是 trace 跟 string， 那这两个之间有微妙的关系。对，好。大家好，我是侃如。那我目前在 Mozilla 工作，那就是偶尔会就是follow 一下 Rust 开发的就是进度。然后我这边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有关 Rust 的东西。那 Rust 它是一个 programming language，system programming language， 那主要就是 focus 在type safety、memory safety 跟速度上的，就是 concurrency 啊、performance 这一类的议题。那主要就是有一种让你在写 C++， 但是写感觉像 Python 的那种感觉。好，那今天是其实一个很特别的日子。什么日子呢？就是今天是 Rust 的1岁生日，再过2天。对 ，Rust 是在就是1年前的5月16号这一天 release 1.0版本的。那在这1年来呢，就是开发进度也非常的就是活跃，就是从去年的5月至今呢，已经有1万多个 commits， 然后有700多个 contributor， 然后有88个就是新的提案被 merge。那总共呢，已经因为它是就是 train model 的 release， 至今已经有9个 release 了。那很快就是在过2个 cycle， 我们就会看到 1.10 的版本 release。那最重要的是这1年来呢，就是非常的 stable， 就是你用1.0可以 compile 过的程式，基本上到就是现在的1.8、1.9都没有什么问题。对。那如果大家对于这1年来还有什么重大的突破啊、发展的话，可以参考以下这个链接。那这边这个图片就是他们做了一个 Rust 的蛋糕塔这样。好，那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在生日的这一天呢，要跟大家调查一下，就是 Rust 2016的 State Survey。主要是问一下大家，是平常是怎么样用 Rust， 怎么接触 Rust， 有哪些觉得可以改进的地方？那或是你的公司有在用 Rust 的话，你们是怎样部署的之类的问题？对，那这个对 Rust 团队是一个很好的参考资料，就是会，因为 Rust 一直就是很参考 community 的意见在做发展。那这个survey 呢，未来会就是主导未来 Rust 的发展的优先权。对，那大家可以到时候点这个链接，或是扫描这个 QR code 进去做 survey。那这 survey 只要花你大概10到20分钟的时间可以做完。好，那进入正题，今天要讲的是 trace。那上一次跟大家介绍的比较入门的东西几乎没有讲到 Rust 的到底要怎么写。那今天 trace 算是接触到一点皮毛，这样子会至少会写function。好，那我们先 recap 一下，就是你要怎么define一个新的 type。那在 Rust 里面最主要的一个新的 type 的话就是 struct。那首先这个 struct 呢，就是跟 C++ 一样写 struct， 然后后面它的名字，记得名字要大写，开头。然后后面就是你可以宣告它的 variable 的名字，后面是它的型别。然后这边它有一个 name 是一个字串，字串我们会讲到字串是什么。然后它是 ID 是一个unsigned 的32bit 的语句，请说。所以那个 struct 的名字一定要开头大写。没错，这是规定。对，规定。所以 string 它就是一个，它自己是不是一个 struct？对，它自己也是一个 struct。OK。对。好，那上面会有一个就是奇怪的叫 derive debug， 那它其实是跟 compiler 说，我希望这个 object 可以在debug 的方式可以被 print 出来，它会自动帮你 generate 一个表示的方法，有点类似就是 toString 之类的自动产生的。对，好，那什么是 Rust
Rustgen 呢，它其实是一个代表所有使用 Rust 的 user contributor， 对，那就是我们在座的各位 community 的成员都是 Rustgen 这样子。好，那你要怎么帮这个 type define 一些 method？ 那你就是很简单，你写 intl， 然后后面接这个 type 的名字，然后介绍一个新的 function 的方法就是写 fn， 然后 fn 后面接它的 function name， 然后用一个箭头指到它的return 的 value 的 type。好，那这边我们在写的是一个 new 的 method， 那其实就是 Rust 它没有所谓的预设的 constructor 的概念，就是通常我们的 convention 就是帮它写一个 new 的 method， 让它去 return 一个自己的 object 这样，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它是我帮这个 type 使作它的 function 叫做 new， 它会 return 一个这个 type 的 object。那我们要怎么样实际上去 construct 这个 object 出来呢？就是你照宣告的方式一样，你再把它写字，只是原本是写 type 的地方，你就把它改成你真正要放进去的 value。那这边我们放的这个 value to string， 它会变成一个 string type。那 value 是什么 ？value 是 for Rustgen 的一个 mascot， 就是一个吉祥物，official 的吉祥物这样，它是一个那个应该是螃蟹吧？对，螃蟹 value， 帮他做 T 恤这样。为什么是螃蟹？布娃娃。还有布娃娃。为什么是螃蟹我也不知道，可能因为觉得那个 logo 上面很多刺，所以就做了一个螃蟹。好，那大家会觉得就是我写这样很烦啊，我看到3个重复的 Rustgen， 对吧？其实你可以在第二个地方就是把 replace 变成 self。那第二个大写 S 开的 self 呢，它是一个特别的 keyword， 它是代表在这个 context 底下，跟前面这个 type 是同一个 type 的东西，所以写 self 它就会代表某个 type。那在这边只是让你就是少打一次而已。可是如果你是在写一些比较general 的 code 的时候，它就可以让你不用去理会现在实际上是在帮哪个 type 写function这样子。好。好，那接下来介绍 trace。什么是 trace 呢 ？trace 它其实就是一个某个 type 它的某个特性。那这些特性就是可能可以代表说这个 type 它有某些 method， 或是它可以被用在某些地方。那我们看就是 standard library 里面有哪些已经帮你 define 好的 trace。譬如第一个 iterator。那我们看到 iterator 的意思就是代表它可以用在 for loop 里面，它有begin 跟 next 之类的这些function可以用。好，那还有 from 跟 into 这2个 trace 是代表你可以把这个 type 呢转型成另外一个 type，from 某个 type 或是 into 某个 type。然后后面2个 trace 是 as mute 跟 as ref， 它代表是说你可以把你拿到的 object 变成可以被修改的 mutable 的 object， 或是拿到它的 reference。那你可以在想 trace 的时候，你其实可以想象它是 C++ 里面的 abstract class， 或是在 Java 里面的 interface。对，不完全一样，但是类似，你可以就是这样子去想。好，那我们要怎么去 define 一个 trace 呢？它其实跟 define 一个 object 的 method 其实很像，一个 type 的 method 很像。哦，但是我们现在要 define 的是 trace， 它没有 define 任何实作。所以我们写，比如说我们现在要 define 一个log 的，可能是一个 library 之类的，我自己要用的，那我就写 trait log。那一样 log 就是那个开头大写的。好，
然后后面呢，你就是直接写一样写 fn， 然后它的 function name， 但是你没有写它的 support 出来，你觉得这是宣告一个 trace。那这边会看到一个跟刚才提到的 self 很类似的东西，也是 self， 它是小写的 self， 而且前面还加了一个 n。那这个意思就是说，这个 trace 可以用那个一个点的方式去扣它。我可以某个 object 点什么什么 method， 然后比如说我有一个 log 的 object， 我可以点 log 点 info 去扣它，那它就会把那个 object 自动带到这个 self 里面。但你也可以直接去扣。好，我等下会看到范例。那我这边预设呢，我是传 reference 进去，代表说我这个 object 扣了这个 function 之后还要继续用，不要把它处理掉，是保留我的 ownership。但如果你的这个 self 如果你不写这个 end 的话，那要是 object 传进去，它就会被这个 function 拿走了。等这个 function 结束之后，它就会 destroy 掉。好，这是 ownership 的部分，我们也许之后会介绍。好，那我们现在要去 implement 一个 trace for 某个 type。那我们刚刚有一个 type 是 raster 嘛，那我们要帮它 implement 这个 log 的 trace， 所以我们就写 implement log for 某个 type， 然后 log， 这都一样。然后里面呢，你就真的去写它的 method 的这里，所以这边就会印出就是 hello， 是我是某个名字，然后我的 ID 是多少。那这边第二个 method 是 define， 那它比较不一样的是，因为它们会传一个直串进来的，对，然后它就会印东西。好，那实际上呢，你可以帮所有的 type， 只要你可以用到 type， 帮它 implement 一个 trace， 这点跟其他 language 比较不一样，就是你可以在事后才去 implement 一个 trace。比如说我想要让 log 可以在我的32的32 integer 上用，所以我就可以 implement log for 32，那里面就是一个不一样的 implementation。那可以覆盖掉吗 ？override 没有办法 override 对，你可以 extend。compile 的时候会有 error。对，会有。你可以 extend， 但是不能 override。所以你会看到有些 class， 有些 library 里面它都会有一个 trace。譬如说假设这个 log 是 standard library 里面有的，然后在其他 library 它就会有一个 log extend， 就是跟 log 一样，但是它把 extend 的 trace 这样。如果你 namespace 有 batch 的话，它就会 compile 的时候会出现什么样的内容程序讲说这个名字是因为已经在其他地方已经有，不能再用。对。好，那 marker 有一些 trace 是很特别的，就是 compiler 他知道他认得，那我们叫它 marker。那目前在 standard library 里面有这些 marker， 他们是没有任何 method 的 trace。其实基本上你可以 define 自己的 marker， 里面没有任何的 method， 那它就是一个 marker 的 trace。那这边有几个就是 copy 的意思是代表说这一个 object 它可以用 pass by value 的方式传到 function 里面去，它会自动 copy 里面的内容。譬如说所有的 primitive type、integer 这一类的 float， 它都是 copy 的 type， 所以它在传递的时候不会用reference 的方式去传。好，第二个是 size， 代表说这个 type 它有固定的大小。那有些 type 是没有固定大小的，比如说你拿到的是一个 pointer， 指到某个 object， 或者说指到某个 array， 这个 array 会变。
它没有固定大小，又是 unsize。但如果是一个 integer 是固定大小。好，那后面两个 send 跟 sync 它是表示说它可以被传到某个 channel 里面做inter thread 或是 inter process 的操作。所以像这里没有 message，只要 implement 给他，他就会有，这里不需要再。它只是一个 marker， 它没有任何实质上的对这个 type 有帮助。那种感觉。对，就是跟他说我有这个，我有这个，对这个属性。对。所以你自己 implement marker 的时候也是要 implement， 也不用，还是说现在没有人在自己 implement marker？ 你其实可以自己 implement marker， 它就是 special 的 API 要 follow。对，这个之后你可以在其他地方用到，比如说我只要接受某些 marker 的 type 或某些 method 之类的，对，所以接下来就会进到就是 generics， 就是generics 它就是基本上它就是一种根据不同的 type， 然后去 call 不同的 method。然后的实作，那它是 static dispatch， 它会在 compile time 的时候知道我要 call 哪个 function。对，所以它不是就是 polymorphism， 就是我们叫它叫做 monomorphism， 就是它在 compile time 的时候就会决定它的 type 是哪一个。所以它就没有什么 runtime 的意思。没有 runtime 的 overhead， 对。你可以想象它是类似 C++ 的 template。对，所以刚才讲到的 marker 的 type 这就会用到。譬如说我可以说我有一个 function run， 它可以收一个 type t， 这个 type t 要有哪些 traits？ 它要有 log 的 traits， 还有 debug 的 traits。那你这边可以再说我要有 copy 的 traits 之类的。然后呢 ，object 这边就是传一个这个 type t 的 reference 进来。那可以用 or 吗？没有。你说的 O 是在 type 上说我有这个或是我有这个，对不对？对，没有，目前没有。所以它只能叠加上去。对，只能一直变小的。对。可 or 也很奇怪。不会啊，如果我需要的不是所有人，而是某两。可是你在下面的实作里面，如果你就不知道要 call 什么。对，你会无法决定你 call 的东西没有某个。你 C++ type specialized 的也是可以特别针对有两个。好，对。Specialized 是最近才刚加入 language 的 feature， 对，今天不会介绍。那，它就是，所以我知道这个 object 它有实做 debug， 有 debug 意思是我可以放在 print 里面用这个特殊的方式去把它 print 出来。如果你真的没有写 debug 的话，你 compile 的时候这个 function 就会 error。他跟我说我不知道怎么去 debug 它。那因为我这个 object 它有指定说我要有 log 的 type， 所以你可以去 call 这个 debug function， 因为我知道它有这个 trace。好，那这是在 compile time 做的。可是呢，它也有 dynamic dispatch， 在 runtime 的时候做，就是 virtual table 的方式。那我们叫它是透过 trace object 的方式去做的。那你写的方式就是。你就不是写什么 type t 了，就是直接在你要接收的地方，你直接写它是一个某个 type 的 reference， 或是你可以用一个这种 box 的方式把它装出来。那通常我们用 reference， 因为我们不希望就是额外的去做 allocation。那这边就变成一个 log 的 object， 这个 object 它就实际上它会变成一个 log 的 type。就是不是原本的 type 咯，它就是这个 traits log 的 type。那所以你只知道这个 object 它有两个 method， 一个是刚才的log 跟 debug。你 call 这么写的东西，跟你说没有，对。所以它是然后它在 runtime 的时候做 dispatch。它会根据你的就是他只知道这个 object 是一个 log， 但是他不知道是哪一个 object， 所以任何有实作 log 的 trace 的 object 都可以被传进来。那跟刚才那个的差别就是，它会那没有的传进去这样。generic 这边它会
针对每一个传进去过的 type 的都会 generate 出一份相对应的 code。刚才那如果你没有的话，传进去它就会炸掉吗？传进去它就会炸掉吗？哦，对。因为你要觉得没有实做那个，所以你根本就传不进去，然后它编译的时候就会它编译就会告诉你错。对。你没有实做这个税，他就说不让进去。可是你可以就是 cast 在传进去之前把它 cast， 对。刚才讲到 generic 呢，它在 compile 的时候会针对每个实作、每个 type 去产生一份 binary 的实作。那 trace object 它就是不会，它只有一份实作，它 runtime 的时候用 dk 方式做 dispatch。好，那刚才讲的这些东西呢，其实我都放在 Playground 上面，大家可以点进去，就是看看。好，所以我呢就是先 use debug， 把这个 trace 跟一般的 type 一样，可以把 trace 就是 import 进来，然后 define 这个 struct， 然后 define 这个 log 的 trace， 然后帮它实做，然后我帮 U3 也实做，然后这是刚才那个 static dispatch 的。这个 runtime dispatch。那看起来就会像这样，就是，然后就会跑出来。那大家可以自己网看，那个上面的范例都可以自己看的。好，那这边是第一段有关于 trace 的介绍。那现在现场有人有问题吗？还是在看 live 的？可以回到就是刚刚定义那个 structure 的地方。好。像这里，所以前面那个 derive 就是代表有继承的那个 debug 这个 trait， 对，这个 trait 嘛。那如果要继承2个，就是用加吗？你要继承2个的话，你要 derive 2个嘛？嗯。你这边用逗号。哦，不是加就对了。哎，是用逗号吗？还是 derive 2次？我记得是逗号，对，逗号。对吧？可是不是所有 type 都可以 derive 哦，你只有 debug 可以 ，copy 可以 ，clone。为什么？因为它是 compiler 有去 support。所以这样的符号就是用这种写法是 compiler support。对 ，compiler support。那如果你用 Nightly 的版本的话，它有 compiler plugin， 你可以自己去定义这种上面这种叫做 compiler label 的东西。嗯，那个算是一个 directive 吗？对。对 ，compiler label。他那个文件上是有说的，有哪些 trait 可以这样做？就是像这样 clone copy， 然后 debug， 然后还有像那个 hash， 就是 equal。哦，对 hash， 那基本上他们的这是 recursive 的，只要你这底下所有的 type 都可以被就是 derive 的话，上面的一个是它是可以被 derive。比如说这个有 hash 的实作，这个 hash 实作，那你这整个就可以有 hash 的实作。OK， 好，还有问题吗？好，那我们进下一个主题。Rust 的 string types，
那我觉得这是很多一开始写 Rust 会遇到的难关之一，就是它有很多不同的 string types， 然后你在什么时候要用哪一种 type， 对，是常常要面临抉择的问题。那在 Rust 里面的 string type 其实有就是2大类，一个叫做 on 的 string type， 那一个是 slice。那所谓 on 的意思是说它是 allocate 在 heap 上，然后是由这个 type 去管理它的 lifetime。那所以它可以被长大，或是缩小，或是被修改之类的。然后在 slice 的，它其实是算是一个 view。那这个 view 它看到的可能是某个 on 的 object， 或是它可能是某个在 static memory 里面的 object， 不能被修改。那我们通常得到 slice 方式就是从 on 的 object 去拿它的 reference， 它就变成一个 slice。好，那我们最常用的2种 string type 叫做大写的 string 跟小写的 str。那这2个分别就是一个 on 的 type 跟一个 slice。那有注意就是我特别写一个 and 在 str 的前面，因为基本上你没有办法用没有 reference 的版本，你用到基本上一定都是 reference， 因为它是一个 slice。那这是最常用的 type。那它们里面装的是一个保证是正确的 UTF-8 的内容的 Unicode string。那要注意的是，它里面装的是 UTF-8， 所以实际上你没有办法做随机的 index。你不要跟他说我要 index 到第3个 character， 他不知道，因为它里面放的是一个 byte。好，那所以 string 这个 type 它是放在 heap memory 上面，那 str 它可能是指到某个 heap memory 或是某个 system memory， 就是刚才讲的，它是一个 slice。那我们要怎么去 create 这2种 string 呢？有非常多种方法可以去 create 一个 string。那我们一个一个介绍。第一个，你去直接写一个 string 的 literal， 那实际上它就是一个 slice， 一个 str 的 reference。那它跟第2个例子是一样的，就是它其实是一个有 static lifetime 的一个 str。那这意思是说它的存活时间就是跟这个你的程式是一样长的，你程式开始到程式结束它都会存在。好，那我们要怎么去 create 一个 string 呢？你可以从这个 reference 的 str 去把它变成一个 on 的 string， 它会 allocate memory， 然后把它 copy 分。或者是你可以这样写，就是 string 它有一个叫做 from 的 constructor， 它可以 from 某一个这个 str， 那这2个的结果是一样的，就是产生一个 string。那刚刚讲到就是它存在这个 string 里面其实不是一个 character， 可是在 Rust 里面有一个真的叫做 character type， 就是一个 character， 然后你还真的可以写一个 character 的 literal， 可是它不是存在这里面的东西，对，就是有点 confused。它呢这个 character 它是一个保证可以存下所有 Unicode string 的大小，所以基本上应该是一个常态的神设并且解决。那你要怎么从一个字串里面拿到某一个我想要拿到比如说第0个 character 或是第 n 个 character 呢？你要先 call characters， 把它变成一个 character 的 iterator， 然后跟他说我要拿第几个 nth， 这是 iterator 的那个 trace 的那个，然后你就会拿到一个 option， 它可能是一个 character， 可能不是。所以它是检查的是 option， 对不起，用 option 没有做出来。哦，对，检查的太 option 它就是有2种可能性，一个是里面有 something， 一个是里面没有 something。对。对。好，那你也可以把
这个 string 呢 call as bytes， 把它变成一个 byte array 的 slice， 看它那是一个 slice。所以基本上你拿到 slice 的意思是说，你没有办法，你只是拿到一个 view 而已，你没有真的拿它的 data。那你就会拿到一个 byte array， 你可以自己做 decode。那对于 string 这 type 其实还好，因为它保证它是 valid 的。好，那我们要怎么去 modify 一个 string？ 基本上你只能 modify 就是 heap allocate 的这个 string type， 就是刚刚那种 slice 是不行，所以我们先 create 一个出来 string hello， 然后呢，我们前面加上一个 mute， 就是表示它可以被修改，然后我们可以用 push 的方式 push 一个 character， 或者可以 push 一整个 string， 那后面就是放这种string 的 detail。push 是跟 append 一样，是永远都从最后一个开始。对，就是 string 这个 class， 然后 string 这个struct， 它跟 vector 很像，它的 method 跟 vector 几乎是一样的。那基本上它里面就是一个 vector 的对，它里面是包一个byte 的 vector。那怎么会抠？就是把它的长度印出来。就是 hello， 它的 length string 还有一个 length 的 length。那要注意，这个 length 要算 byte length， 就是如果你放中文的话，你会得到就是可能3个的长度或者4个长度。那不是算，因为它不知道你是什么 decode， 所以它只给你 byte 的长度，不能给你真正你想要知道的。对，可是你可以点 character 应该就可以。你可以把它转成 character， 然后再 count， 就把转成 character 的 array 再去算。对。可是如果是中文的话，你 character 需要跟他讲说你 encoding 是，它一定是 UTF-8， 对，里面一定是 UTF-8 encoding。好，那我可以在这2种 string 之间做转换。为什么会这样做？因为有些方选它要的是一种 string， 有的方选它要的是另外一种 string， 所以我们常要转来转去的。那我们从一个 string 转到一个 str 比较简单，因为基本上是把它取 reference 就可以了。那取 reference 的方式有几种，一个是你直接取 reference， 那一个是你可以 call str。那我前面这2个结果是一样的，它就变成一个这个 string 的 reference。那如果你要从这个 str 变成一个 string 的话，它一定要做一个 copy。那你可以 to warm 的，或是 to str， 不对 ，to string。那在某个版本以前呢，这2个 method 是不一样的 method。虽然所有结果都产生看起来一样的 string， 可是呢，原本你应该用 to warm 的，它会 copy 这，然后产生一个 string。那这个 to string method 呢，它其实是一个叫做to string 的 trace， 它提供的一个 method。它代表意义是我可以把某个 object 变成一个 string 表示式，所以你其实可以任何的 object， 比如说刚才的 Russian， 你可以 implement 它，你可以 to string。那它会没有效率，为什么？因为它会扣到print 的那个 formatter 去，所以它会先 format 过一次，然后才会变 string。对，所以呢，可能在 1.6 或 1.5 之前也没有说不推荐，只是在论坛上大家常会指出这个小错误，这不应该用这个。可是吊诡的是，所有的那个说明文界面都是用这个。对，好。那好，可是这边是有个新东西，就是刚才讲到的 specialization， 你可以针对某个 type 去特别写它的实作，所以现在版本里面你 call to string 它跟这个图文是一样的，就不会经过那个 formatter 的没有效率的看评价。可是如果你要直接 print line 的话，是不是用 to string？ 现在推荐的是用这个 to string， 因为比较那个明显是在做什么，比较图文哦，图文比较。对，因为你可能不知道这个 input type 是什么东西，对，那图文可能看不出来。那其实还有另外叫做 into。
对，可以 call into 啊，可以转这样的 type， 但是好，那在 Standard Library 里面还有一些其他的string 的 type， 那它一样都会分成就是有 slice 的版本跟 om 的版本。那我们最常用是上面这两个。那为什么我们会有其他这些呢？那你看这个 C 开头的比较明显的 C string， 就是说它是跟它里面底层是跟 C 是 compatible 的。我要做一些 FFI 的时候，可以把它拿出来直接传到 C 的function里面去用。那后面这两个 OS string 跟 case， 它是跟底层 OS 有关的，里面就不保证你是 valid 的 Unicode。譬如说你在某些 file system 里面，它可能会有 null character 在 file name 里面，对，那它就可以存在这种 string 里面。对，就是有 OS 跟file system 的版本，那你可以。所以像 OS compile 的话，如果你是在 Windows， 它反正就是你在 Windows 下 compile 你的 code， 它产生出来的 HQ 的 code， 它就是会针对那个 Windows 的平台做那个 string handle。对。那 pass 的话，就是看你是学校对。对。所以如果你用 pass buffer 的话，就是你还是因为有的人他可能因为像我不知道，因为之前像Python 你可以都用反极限啊，就算在 Windows 它也是 OK。这边它会 compile 会自动转过去。我印象中 Rust 这边好像没有特别做处理。对，好像就是你在什么 OS 上面你要自己去处理问题，对，跟写 C 一样，它没有说帮你转换的，对。好，那基本上我很推荐去看这3篇文章，就是但你先看 Standard Library 里面，它现在讲得很清楚，就是一些 string 相关的东西。然后有一篇 blog 叫做 String Types in Rust， 它把就是刚才的内容是再更清楚的讲了一遍这样子。然后我之前常会参考就是 Creating a Rust Function 的这篇文章，因为你在写 code 的时候，就是尤其是写一些有题的题，你常常就是要处理 string 嘛，那你就会想说，那我这个function到底要接一个 string 还是一个 CR， 我到底要怎么选？对，那基本上应该就是说，你要去想一下你的 user 通常会传什么 string 给你。对，如果他通常已经有一个 string 在那边了，他只是需要做一些 processing 的话，那你就是传一个 reference， 你就让他传一个 reference 进来。那如果通常你是要 create 一个新的 string 的话，那你可以叫他传一个真的 string 进来。对，不过通常那如果是已经有一个真的传进来，要增加2个字，或者是前面加东西的话，这到底什么？你要在你的function的宣告时的话说，你要传进来一个 mutable object。可是我只是要把它变成一个，比如说长2个字元，然后多2个字的 string。比如说要传个名，我前面加一个 name 这样的字串。对，就是 append 或者是 prepend 这样。如果是我的话，我会叫他传一个 reference 进来，然后我再自己 create 一个新的，因为你 always 要 create 一个新的嘛，对。好，那所以我们今天介绍的就是怎么样去用 trace， 然后还有各种不同的 string type 的，看大家有什么问题。String 的相加现在有什么比较简单的做法 ？String 的相加现在有什么比较好做法？基本上你没办法把2个 string literal 相加，对，可是你可以把2个 string type 相加，然后所以你可以写一个空的 string， 然后去加后面的很多个 literal type。你说用加号吗？对，用加号。literal 可以有 compiler label 直接 compare， 像 C 那样直接把2个 literal。没有，你是说
把两个 intro connect 在一起，对不对？对尤其是你想要换行的时候，对。好，我们刚才其实有一个例子。哦，好，没有，例子在例子在 Playground 里面，就是在 Rust 的 string 的 literal 里面，你可以换行的。你在换行的时候，你加一个番茄线，它就会把后面的空白二给弄掉。对。然后就基本上它没有办法像 C 那样子把两个 string literal 放在一起，然后就帮你接在一起，没有。可是你可以换行。所以不知道现在没有，它没有那个 upgrade overload。有，它有。你可以 upgrade overload 这个例子。可以，它有 define 了几乎各种 operator 的 traits， 所以你有就是相乘的 traits 或是相加的 traits 的 method， 然后你有实做的话 ，compiler 就认得，可以去相加这 type。所以其实你可以用，只是说不知道为什么他们还没有放在 standard， 理论上会放在 standard library。没有的，因为 str 实际上它并不是一个 type， 它是一个 slice， 对，所以你要帮我把两个 literal 相加产生。你现在说的是那个 ampersand str。对对对。可是如果是 on 的就可以。on 的就可以 ，on 的可以直接相加的，对，会产生一个新的 on 的 string。但是我从 C string， 如果我跟 C 的 code binding 起来，然后读 C string 会转成 string， 还是它要手工？它有一个叫做 libc 的library， 那它专门就在做这种转换的事情。对。那它会变 C string， 所以不是变 byte string。我不太确定，给他看一下，应该是变成 C string 进来，然后再自己转成 string。对。因为你要做encoding，你把它变成一个 encoding。现在有那个 templating 嘛，就是Ruby叫什么 string， 就是你在里面塞变数，然后它变成它帮你印出来 templating。变数，就比如说你$interpolate 有啊，就是你刚刚看到像 print 它不是都有可以放那个？可是 print 它对它是 Marco 做的，那如果不是给，还有一个叫做 format 的 Marco 可以用。对 ，print 底下是用 format， 然后 format 你可以直接抠，它就可以帮你做这种。所以假如我写一个 template engine， 然后我就用 format Marco， 然后再变数。可以。对。可是现在有很多 template engine 可以用了，Markdown 啊什么都有，也不用自己写。应该有吧？HTML 的 template engine。有哦，至少我记得有人，譬如说有人做了一个跟那个很有名的 Block engine 是什么 J-Code 用的那个叫什么 Fluke 的 template engine。这个是 Liquid 吧？哦对 ，Liquid， 对。是吧？对，有 Liquid， 有 J-Code，Mustache。叫 Mustache。因为网站叫 Are We Web Yet？ 对，Are We Web Yet？ 上次有介绍，里面很多。他在说15这些 Web 相关的东西有哪些是基本哪些？Client side 的 server side 的。好，那接下来应该就是谢谢大家，然后我们先休息一下，大家可以讨论一下，然后或是 hands on 一下，把链接再送出来。大概休息10分钟，所以到大概15分钟。大家可以连上去玩。好。那个直播继续吗？直播。反正放着也没差。对，放着。但是我录影停一下好了。等一下呢，讲者可以就是有人问问题的时候。